今日离东村地铁站起步，上玉桂山鴨脷排灯塔，跟住翻去离东村。面望到嗰个就系玉桂山。开始难行之前咧，系有啲告示牌提醒行山人士嘅。开始之前咧，系泥路嘅多。一般咧，碎石嘅多，同埋非常之崎。终于上了玉桂山的山顶了。远处就是海洋公园，跟着是深湾，再过就是鸭脷洲离东村。对面就是南丫岛，等我们就是站在玉桂山的标高处。现在开始落山了，过去鸭脷排。今次落山呢，真的有些难度了。所谓上山容易落山难。呢个就是玉桂山过鸭脷排的桥了，当水涨的时候，呢条桥是见不到的了。呢个是女鬼手岩，很多人在这里练习爬岩石。
鴨脷排啲山路咧比較易行啲。咁靚，梗係影翻幅相先啦。而家嘅位置咧就係由鴨脷排望過南丫島嘅。呢个就是鸭脷排的灯塔。打休完了，开始回程。一路上山，只狗都一路跟住佢。咁有缘，大家影幅相先。打完啦，落山啦。